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活力感恩飞鸟。分享之前，我先跟大家示范一下这只鸟。拉的时候很可爱，会飞得很好，但是经过改良以后，我们今天正式介绍这一只是活力感恩飞鸟。拉动的时候是这样，从这里轻轻的拉，感恩。感恩，好福气在你身边。好，那我们介绍一下哦。你看，它有三个动作，第一个是头低低的，代表谦卑心。好，第二个是拿正的是感恩心，第三个是自信心。好，我们介绍完以后，我们正式来分享这一支。感恩飞鸟的折法，我们第一个这样子，这个往上折，好，另外一边折板打开，好，转个方向，折个三角形，反面过来，折个三角形。但是我们这个值必须要用到美工刀，我们要将这个值把它作为稍微裁剪掉。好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。好，其实我们是要用菱形的方向来折这个值，这是一个菱形的。好，我们将白色放在桌面上。好好，第一个我们这样子。往下折下来，好，往上面折一个三角形，另外一边上面折一个三角形，好，折好以后打开，转个方向，我们将中间捏成三角形，好，这边三角形往左边、右边，好，折完以后，我们将这个纸合起来。好，变这样子。好，这里有一个纹路线，我们将这个纹路线折好，向前对正，把它压折，折平。好，这边也是有纹路线，向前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这个纸往下折好，再换边。折好，好，折好。这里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我们要将这个纸，这个往下面折下来。好，压平。好，接着这个纸往上面折三角形，另外一边折一个三角形。好，我们这折一个小鸟的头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这里。这个值大概1.5公分，折一个三角形，再向前面再折回来。好，这个感恩的小鸟就完成了。我们拉动的时候，记得这个动要这个要稍微撑一下，好，轻轻的这样子，感恩的小鸟就完成了。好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学会它。好，祝大家事事如意。感恩好福气在你身边。